是刚才邻居拿的吃的，一袋大米，2磅吧，这是。这个鸡腿，明天早上煮呢，还是今天晚上煮呢？Chicken drumsticks，鸡的 drumstick，drum 是打鼓的意思，鼓棒槌就是这个打鼓的这个棍儿啊。Up to 3% retained water。不超过3%的滞留的水分是吗？Amic Farms，Amic 农场，Premium Chicken Products，优质的鸡的产品，All Natural，No Hormones or Steroids，全自然，没有荷尔蒙或者 Steroids。哎，Steroids 是类固醇吗？Minimally Processed，No Artificial Ingredients，最低限度的加工。没有人工的成分。Federal regulations prohibit the use of hormones and steroids in poultry。联邦的规则禁止使用荷尔蒙和类固醇吗？在家禽业。Ready to cook，准备好了来烹饪。保持冰箱保存或者冷冻。净重是5磅，2.7公斤啊。明天早上煮吧，不是，明天早上煮吧。菜花，还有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富强的这种什么什么产品。这个macaroni 是那种粗麦吧，美国收获的，made from 100% durum wheat，制作来自100%的 durum 小麦。durum 小麦，shell 是贝壳，贝壳。这个就是面条吧，这是煮的面条啊。best before 最佳日期是2024年6月啊，之前。哈密瓜一个，哈密瓜，角瓜，绿苹果，这样的西兰花，还有圆葱，苹果。圆葱、梨，啊，这样绿色的这样的梨，上次给朋友买的梨，我也没吃，都烂了，都扔了。感谢啊，感谢，感谢。哈密瓜切着吃吧。有点困了，10点多了，现在晚上。10点38，10点38，晚安，晚安，感谢邻居啊，感谢邻居。啊，对，收拾一下。